欢迎收看原来美食家，在这里我们遇见美食，分享美好。我是高原。大家好，我是顾嘉宾。今天我们两位其实心里蛮开心的，我们又遇到了汪杰。欢迎汪杰。我也是来学的，我跟你说，上次弄着网友光顾他领个号码，回去马上就试了。我说我今朝来老有兴趣，看叫今朝郭老师弄个啥么子。哎呀，阿拉郭老师今朝帮我吃。我今朝会得准备呀，好吃不？你好不准啊！一起把这柜子。上一次汪杰来做客，在节目里教了我们许多美味的菜肴，葡国鸡、三文鱼炒饭、脆鳝，深受观众们的喜爱。那今天汪姐又会带给我们什么样的美味菜肴呢？一起来期待吧。我上次回去对吧，就做搿个葡国鸡啊，把儿子吃了就受到好评。葡国鸡个做法就讲小朋友都特别喜欢吃。碰巧嘞，我去买搿个鸡腿的辰光啊，碰着那个邻居也辣辣买鸡腿。是吧？哎，伊就讲一讲，我说不过几也一讲，我看哪个也一讲啊。这是我碰到好几个菜场里也碰到，到超市里碰到，伊拉就讲不过几，问我买是吧？还吃多少么子？所以老早说明伊拉老仔细看当节目，我也老开心就讲。搿道菜对伐？看来是受欢迎的。但是上次跟汪姐录了节目之后，我印象最深了，而且我觉得收获最大的，还是伊把阿拉吃自助了。我拿回去了腐乳，哎，那么侬又再做点别吃吃。沈阳，我做了还没熟，我做好了。主要是你太受欢迎了，因为一罐腐乳都没有熟，你又再一次应我们观众的要求来我们这个节目。其实我们大家都有个共识，就是好的材料、好吃的东西肯定是好食材。吃了肚皮里的嘛，跟现在健康崇尚的是最要紧的，好的食材现在是最要紧的。是的，因为我们很多都是传统的做法。正好是又是健康又是好吃，所以阿拉要拿搿眼好的搿种技艺啊，要发掘出来，对对，发掘出来，要和大家来分享。葛末王姐来搞菜，葛末自家再就讲刚刚了自家心得。好，我已经看到一个食材了，搿只也是我欢喜的物事。梳子哈，搿只梳子哈，而且侬看啊，伊是搿种比较小的，对，老嫩的梳子哈。搿个哈说出又细又嫩，猪肉是很香，但是看起来这个颜色很白，自己熬的。加油，阿拉开始好吧？啊，开始了。生姜、葱、西五七，油先下去了。那个个虾打好，拍粉，生粉就可以了，表面粉啊。生粉。油养了就一块块下去就好了，因为你要一烧要倒出来。哦，有生粉就吃饱了。锁住了，搿下呢，郭老师又总归说勿了，米土哈老葱油哈老。但是阿拉今朝说这就是现在个季节蛮好吃的嘛。海鲜呢变得鲜香味已经出来了。哎。你搿虾小油油的，细末老细，一稍微挤挤就好了，加点老酒。放点生抽，多放点，我们要加水的啊。加水，稍微备一滚就好了，因为一个虾小油油的，不适应那个就是讲烧辰光老长啊。侬讲对，素质虾如果烧了辰光长，个肉头就没。搿个菜又简单又便当，但侬吃起来肯定觉得是好好吃的那种。又原料好。哎，上海人本事侪要侬开始泡，我建议呢就是讲冷水泡。哦，冷水泡。冷水泡了以后，它是没有长，没长开来。你等一下，我的那个汤才熟起来。侬讲了对了，有道理啊，有道理啊。如果开始泡了，发开了，你下去汤吸不进去。汤吸不进去了，又是干什么汤？我要不稍微试一试啊，因为为啥好吃呢？虾好吃，等于是后头吃呢，粉丝比虾还要好吃。有道理啊。可以了，我们啊。所以粉丝一定要冷水泡。粉丝就下去了啊。然后我们放什么？放一点点胡椒粉的吧。啊，那个去去腥，刚刚虽然刚才加了这个了，放点胡椒，撒点葱段。打了个红辣椒，这是点缀的，不辣的啊，这是那个小米椒。这个就是颜色好看，好看的，一点都不辣的。那么烧到那个就位置了，那么就是说我为了再增加一点香气，我们少放一点猪油，提鲜的，增加香气，这菜会很好吃，很好吃。等于拿尝尝口啊，出锅吧，一气呵成。可以吗，高老师？香啊香啊，我这应该并不牢了，可以。侬快点闻闻，他在我跟侬讲。漂亮没漂亮啊？漂亮，这颜色，这菜做好看啊！高老师今朝烧啥么子阿拉吃啊？我今朝做啊，衲现在比较讲究么子，我今朝比较老简单的，我要做这个滑蛋花仁。又是不拿你做啊？爸爸爱心菜。对的，因为有时候快嘛，动作快嘛，对吧？而且营养也要够。花仁呢，摆眼料酒，摆眼生粉，摆眼盐，姜大概总归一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我现在姜好了，接下来呢就是蛋。高老师烧的菜侪是把你子盖饭的那种，就像上次我来就弄做这个照烧牛肉对吧？啊，好吃。侬看我这个蛋里向对吧？我摆了一眼盐对吧？我稍许打一打，我要加眼牛奶。
哦，秘技吧，是你的。就搿加一眼牛奶，我觉得。啊。我是试过很多次的，搿蛋炒出来的吧，就变成很丝滑了，当然花头勿好脱样。而且我蛋里向呢有这种另外一种奶香气。嗯，去腥也去脱了。比如讲阿拉比如蛋中间有种弹性气，侬会得去加点黄酒啊，加点啥？有牛奶，我就不加酒了呀，因为侬不小朋友吃的话，侬就其他么子就尽量少加点。先把火烧得旺一点，然后呢再把火降下来一点，因为这个虾仁下去啊不能够太烫。嗯，我火人要记得我去火太阳的时候要不灵了。变颜色。哎，火人呢烧到大概六七分钟。哎，不要太熟。好，然后火要更加再小。火小一点。火更加小。火人本来油不要太烫。哎，好，这带下去。哇。搿辰光不好接个，就慢慢叫，慢慢叫，慢慢弄，要耐心点。活蛋要就是要往下去，往下去。侬等到蛋活好了，搿么搿眼花娘就熟了。搿只菜我倒没烧过，阿拉平常能够吃个爆蛋，快炒个。哎，搿是快炒。所以讲，我有辰光辣辣港式店里向吃搿种活蛋，我就觉伊拉哪能好烧了介嫩个啦。活蛋烧了嫩眼。啊。弄个不好爆炒，蛮好吃。老有食欲个。搿不还可以。真的可以，侬现在好赞哦。哪个能够表扬我？我是表扬侬呀，侬真的真的挂不下话。自家侬说不说不，我得老开心的，对吧？可以去吃了不啦？阿拉应该带只虾一道先吃了。先吃吃了吧，我饿死了啦！好。哦，你侬自家哪能看？嗯，搿只粉丝我侬讲已经在吸进去了味道呢。啊，对，粉丝比较好吃，对伐？好吃的。先吃口粉丝。我看搿虾，肉头是一片片的，看到伐？它一丝一丝都在。所以讲，侬好的食材烧出来么子就是好吃。好的食材呀，调味品也简单。对呀。侬比如讲，特别的食材，侬为了减一个味道，这是叫重制作。我做菜喜欢是重原料。是的。原料好就比当。一个肉头啊，侬吃了之后，侬觉得细节吧？肉头老细节，可细细的嘞。细细节。好烧下去。哎，就像侬讲这虾吃了嘴巴里对吧？嘴巴里像抿一抿对吧？还没烧下去呀，侬看，快用不着熬，看到吧？哎。搿侬就是讲，伊原汁原味，搿鲜味道侪落很天然的。我哪侪看到阿拉就是一眼酱油，靠眼酱油。胡椒粉侬欢喜加，勿欢喜用勿着加。所以讲，我都加了搿眼猪油是有道理啊。有道理哦，最后就是出锅前对吧？对。搿猪油老赞老赞，注入灵魂，轻一点，轻一点，要第一剂。高老师炒的父爱版的杀人黄蛋。没，我好讲嘞。不晓得哪去形容。侬搿要实事求是讲。实事求是讲，侬刚炒的辰光就讲，我讲。我没做过这种活蛋，我平常讲就爆蛋，但侬叫里向加了牛奶，是我没想到的。侬又去腥了，又得到一滑爽的西部条件。牛奶么子摆了会，它会有湿滑，所以侬阿拉做交关甜品，侬不摆牛奶，它做不成侬那个湿滑的东西了。搿只牛奶是摆了很绝的。侬要让伊小人对伐？吃饭辰光搿眼饭进去对伐？伊搿个蛋摆上去要老吃多饭。又是鸡蛋，再加点牛奶，侬营养价值侪到了。而且搿做法呢，伊现在搿只口感就是感觉像蛋糕搿感觉，跟阿拉炒蛋之间。对呢，而且呢，伊虽然搿种炒法是温度勿是老高，但蛋香还是有。牛奶摆下去对伐？侬就更加嫩。而且侬就是牛肝牛奶包起个鸡蛋更加有得蓬松感。我烧过介许多菜，但是牛奶炒鸡蛋我还是没有尝试过。你只要放一点点。夜到回去员工餐。我一直老早记得王家荣最早跟我做节目，伊讲了，就伊屋里向，比方讲搿个冰箱里向，伊有啥物事，两样物事掼了都得发得发，还有侬像讲个将错就错，一搭哎好吃。搭好了就是我的菜啊。王家荣，阿拉现在已经聊了交关吃了。嗯。搿搭嘛吃差不多了，侬今朝子后头还有啥物事好吃，帮侬准备了。我上次烧搿道搿个三文的炒饭。也是很受欢迎的。我经常说的呢，既是主食又是菜。但是除脱主食之外，侬还有样物事，我上趟就想跟侬讲了。烧汤，我烧只简单点的汤，就是讲，㑚没想到，就是我们咖喱汤都吃过啊。咖喱一般都跟牛肉炖的，我们今天来猪肉吧啊。咖喱猪肉汤啊，很方便的。现在烧饭大家要快，节省辰光，物事要好吃，哪能噶简单，哪能噶来，营养价值要到。走。那么高老师，阿拉试看，我说这一中一阳的主食，又好当菜吃，又好当主食吃。侬讲一中也可以中，侬讲西也可以西。侬在刚刚大家很期待的，到底是啥呢？虾武叫酱油通心粉，我在讲酱油虾武叫通心粉。牛肉片啊，一般性就是讲屋里向。稍微把眼眼酱酱也不用这么多，牛肉片必须。牛里脊或者牛里，啊，就是牛里脊也可以，侬买现成也可以，稍微来几下就 OK 了。那屋里向侬没多，侬把两三片可以点缀一下。我觉得炒牛肺里对吧，一定要厚眼，哎，不要太薄，太薄咬在嘴巴里面没有感觉的。
对对。我烧菜就会讲老便当，复杂的么子都问。像洋葱。洋葱避避头，还要留一点啊！侬半只洋葱就够了，屋里向。跟我留点，等一下我讲不听，为啥要留点？要配洋葱。哎，对。最好豆腐，我接十句了。我一直在那搞不习惯，方便一枪头。我也欢喜噶。一枪头，因为侬洋葱需要洗涤哦，辣椒再下去稍微动一动就好了，统统倒进去，不要这个锅那个锅。好了，出锅，烧通心粉了啊，加点点油，还是个油，通心粉油不要老多，对吧？好，通心粉。就不习惯，我都会搞不习惯，哪个偷来哪个来。侬这我是老清爽呀。哎，怎么样方便怎么样来。有锅气了，我说你当不啦，当菜炒不啦，哎，对不啦？那么侬搿分是啦，就是讲前头要下到几分熟？搿基本上就是九分了，九分熟了呀，接近熟了是吧？啊，接近熟了。小朋友要吃的嘛，放点盐，两次烧烧盐，本身就熟个，炒炒热就好了。加酱油了啊，好，放点生抽，生抽也不用太咸的啊，好，不要太多的是吧？哎，有咸味道就可以了啊。你为了颜色好看，对吧？那天亮就老子酱油很不焦，所以颜色一定要多。嗯，这有点像炒那种牛河的感觉啊，不一样的，对吧？有点像炒牛的。哎，还不焦，还不焦。哎，胡椒粒，我里向就还不焦，我今朝再有做醋啊，还不焦。那根本要把洗个呢，还是把醋呢？洗个醋也可以，再倒进去啊，不能给我倒了一道。就搿能，刚到中式的搿道菜，搿能就可以吃了。到此结束了。到此结束，很方便，简单嘛。我们做铁板的啊，那我们放黄油了啊，骨头放小点。这个黄油为啥呢？我刚刚跟侬讲，那帮我留眼洋葱了，该道理就了，该那个眼黄油。洋葱、黄油。啊，让它烤呗。我家是这个，我跟侬讲，我也老实惠的人，就是讲，我辣辣想，阿拉观众们就等那个大家侪好好吃点，营养点又便当点。现在小人大概侪老宝贝，搿种小朋友侪蛮欢喜吃。到了此地哦，这个黄油、洋葱在铁板高头一烤，对伐？仪式感就又出来了。哎，我记得老早上海对伐？有辰光老行吃搿种黑胡椒。铁板牛柳。哎，所以讲阿拉现在一直辣崇尚吃健康吃啥，所以讲选菜是很重要的啊。现在阿拉老百姓因为大家因为条件也侪好，对吃个物事侪有讲究，伊拉侪老会得选。好，阿拉炒到搿家就可以了啊。好，香米椒，侬搿能摆进去对伐？已经看起老有食欲了。你倒了外头来，要吃眼黄油的，大家捞。嗯，假使我吃的是黄，嗯，我要后头补。对，我要后面。我要后头补。要看啊，阿拉屋里向儿子有辰光他不要后面一步。啊，伊就前头就可以了。哎，有前头就可以了，但是反正我们店员工都要后面一步的。那假使觉得搿不够的话，再撒点。哦，黑胡椒的吧？啊，浓烈一点，很好吃的。好了 ，OK 了，好了。侬接下来搿道汤我已经看出来了，有咖喱。嗯，阿拉上海人就不知道，一烧一讲咖喱汤，总归就跟牛肉去搭嘎了。哎，咖喱洋山芋猪肉汤一样好吃的。哎，这个倒是没吃过，洋山芋猪肉汤是用咖喱烧法的吗？对，哎呀，像便当一样。关键我跟侬讲，我在搿个菜就是怎么简单怎么来。所以呢，还有就是人家屋里向今朝正好没牛肉，根本想吃咖喱汤，猪肉汤很少有人烧的。哎，根本侬拿咖喱猪肉汤，勿但要比咖喱猪肉比老快。快速度的菜，搿大哥才听得进啊！嗯，要快，要比大，不要大胡子，关键不要习惯。又要大胡子了。开始烧开啊，洋山芋切片下去。侬有时辰光接，侬有时片摘了薄点，还要快。就下去就熟了嘛。哎，侬摘了越薄，有辰光越快。要让伊烧熟，对吧？哎，只要熟就可以了呢。土豆很快就熟了哈。屋里肉有的对吧？我跟你说，五花肉也可以。今朝搿块是里脊，嗯，酱也可以，勿酱也可以。我就摆了一眼眼生粉肉，很少的。嗯，里脊呢，我怕没干上，有点香对吧？有眼以后，搿再放眼猪油，什么都不用放，盐一把。蜜汁来了，我搿里向就把一只大蒜头看到伐？哦，我就拿只手拍了一拍啊，是吧？比自己。嗯，香味倒有的。搿是增加一只香的。嗯，郭老师呢，就刚刚听侬句闲话呢，侬讲呢，侬要拨眼香去摆眼眼猪油，那。欢喜吃的人吧，不欢喜吃的人不用放啊，因为我可能今朝这肉呢还是里脊肉，缺少眼眼油气，所以我加了眼眼猪油。没有就不用放，没关系的啊。屋里向有的咖喱块的都不用放，放出来味道我就走最原始的咖喱粉。关火啊，关掉了，直接给我关了。好，关掉了再加。啊，咖喱粉，反正要浇的。好，炒炒。好，我把我那个汤倒进来，一枪头。把眼香菜啊，不欢喜吃香菜，把葱出锅了，我们好了。侬今朝子我晓得的，你晓得侬要来的吧？伊老用心的准备了一样么子。我刚开心什么？我会做一个
马来西亚猫山王的榴莲千层蛋糕。听听就老负责了吧？听听就老负责，搿物事没有试验过。实际上就讲，我也老期待伊搿只蛋糕，因为伊对甜品实在是有眼心得。我跟侬讲，侬今朝勿好做失败，我等辣盖，我老期待侬搿只了。哎，侬压力大伐？一定要做好，别个我晓得，侬今朝猫山王做出来肯定是一级棒的。做一个猫山王榴莲千层蛋糕，那主要还是这个猫山王榴莲，对吧？你看我榴莲呢，我家里先弄好了，因为不好浪费这种味道，所以我拿保鲜膜包一包了给。榴莲香气才被保存了给。还有就是牛奶、黄油、奶油，还有面粉、鸡蛋、糖。有的每个人手里想那个要哪能搭配？是的，所以我们第一步就是做那个千层的每一层的饼皮，对吧？先把那个黄油跟牛奶要加热，这黄油可以用微波炉加热，就是软特一点，加软特。把我黄油养成那个牛奶就倒了，好，就加热加到就有一眼眼就透就可以了。同时呢，打发那个面饼皮的另外一部分，鸡蛋、糖、米粉倒下去。好，那么就现在开始打。对，好起浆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就搿只牛奶跟黄油加了一道倒进去，再打，打均匀，都不好打太多，不好起泡。接下来就是做饼，把油吧，不把油。像我们去吃的那个千层蛋糕里面，这个跟那种斑节不一样的，看不出一点点要焦的。好比阿拉春卷皮子一样。所以侬搿个就是老烂的锅子，对，不好太烫。所以等它稍微就是有点凝固，你可以翻一面也可以，不翻也可以。对啊，因为老薄的。好，看来吧，好美。那么，阿拉再做第二只，好吧？成功了。搿能介一层层。对。蛮吃功夫啊，老吃功夫吧？好，我们最后一张饼皮。好了，接下来就打那个我们的榴莲酱。榴莲酱就是淡奶油先打，还加糖。看这个打这个淡奶油呢，要有一点，也不能打得太过。打到你看有好像水的波纹一样出来，有纹路出来就可以了。那这真的是漂亮，老漂亮。我们看到就是这样的奶油，漂亮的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把那个榴莲调进去，放进去是吧？那应该来说，其实我们这个东西也没什么特别大的技巧，关键还是食材要好。你看，我们到现在要放进去了，再把这个榴莲这个包的打开，不能早打开，早打开这个榴莲的香味就它对吧，就全部逃掉了。我先感受一下吧，香是香的嘞，搿只物事就好了，这样就好了呀。刮一层皮，然后喜欢吃皮的，真材实料，吃起来也很有满足感的啊，吃了只玻璃就是个很满足，很满足的，很舒服的。到上面呢，就是可以再调整一下这个高度。好，我们把最后一层盖上去就好了，往壁刮刀刮刮逛就可以了。这千层蛋糕它平时呢就是基本上做好了完工了，接下来就是冰箱里进去一两个小时。搿两样物事啊，就是讲，所以味道侪老浓啊。是啊，我刚刚在想，放在前面两个味道加在一起，有一种奇妙的味道，很怀旧，差不多叫味道。搿只就是讲，虽然讲伊是第一趟是炒是通心粉，对吧？但是就讲因为有黑胡椒，还有得搿能介只铁板烧的，就讲勾起很多回忆了。对对对，加了眼黄油，味道又又丰富了，又复杂了一点味道。搿口味呢，就到了上海人欢喜吃搿种口味。上海牛肉还是很嫩的。牛肉很嫩。像我早在去牛肉，就是讲侬要加什么，又前头辣炒，又把它特别的烤成牛肉呢，所以讲牛肉还是有眼讲究。对啊，搿洋葱就是阿拉平常一直讲啊，炒了底的。洋葱吃了老底老底的。搿只菜里向的洋葱就是底香，搿道菜摆了眼洋葱，摆了眼青椒，哎，我就觉着综合一下，味道啊颜色侪出来了。搿辣椒根本勿辣盖薄皮辣椒，一点点的那个。侬讲了应该没错啊。搿道物事对伐？可以是主食，也可以是菜。侬假使出去吃饭的时候，中饭侬就搿能介。侬就拿出一份来，旁边摆只汤上。搿只猪肉我倒是好玩了，因为侬平常想勿着拿猪肉吃烧，我总归觉着家里嘛总归拿牛肉烧了，对伐？对对对，我也好多年不喝这个汤。虽然烧没多少辰光，但是跟烧两个钟头家里牛肉汤也差不多啊。比当伐？然后侬看到搿肉还是老嫩的，对伐？牙刷牙刷了，很简单的东西。烧牛肉汤的时候，我家里牛肉跟阿奎跟他烧法。可以。牛肉阿奎跟他。对对，都可以。牛肉末嘛。
像人家就烧搿种卤葱汤，加眼牛肉末，也搿样子。牛肉末，这侬牛肉切成片，像侬好眼一种和牛肉，切成片就最后像个火锅一样涮进去，但侬咖喱味道就能烧出来。哎呀，我自己好多年没吃的，很满足的。哎呀，我自家交关年数没吃搿只汤了。我说老早的好像有一段时间是忘了吃那个菜了。有的主食有个汤，我就想到那个汤。我给我强调一下，就是咖喱啦，这跟牛肉吃得了的，对吧？当然有咖喱鸡、咖喱什么咖喱鸡。老少咖喱特子牛。咖喱洋山芋也有个，咖喱洋山芋上海人老会吃的咖喱洋山芋啊，对吧？但侬烧烧汤，咖喱放眼猪肉，因为搿种烧法比较简单，也是蛮下饭的，吃了搿也蛮适宜。最后辣应伊个要求下头，对吧？摆了一块搿个。自由自由，葛末因为我就那个肉个油气不足，葛末郭老师就要点了我一下，就是讲，葛末把眼自由正好现成个自由了，搿哎。个人欢喜，个人欢喜。但是侬不想吃自由哦，再就不想吃了油老重了。就清淡眼，就是啥样呢？搿只汤里向不要加黄油，不要加橄榄油就可以了。哦，搿好讲。这个这个这个，葛末那个汤也吃了，纸张也吃了，纸吃了。王强呢？搿只蛋糕就送不到了。谢谢。高头名字帮侬搿专用啊，好，汪家，汪家，大不了姐，想想想想，开动了，哦哟，吃猫山王了，主要是原料好，是不是好吃哦？哎，搿猫山王搿刚刚我可以，哎有一丝丝搿种榴莲啊，搿种气味感啊，没有了，是不是跟搿个奶油综合了？冰过了，硬了，蛋糕硬了，所以侬觉勿着搿鲜味。嗯，好吃，确实好吃。关键就是食材呀，侬这奶油我刚刚看到了对吧？我就老开心，搿只猫山王榴莲，还有啥我好讲了？是的呀，不好吃也好吃嘞。再讲郭老师的工艺，对吧？他厨房考究对吧？就考究考究考究，偷工减料好，那么再吃块。来来来来，不好意思，弄搿能介，搿能介，带回去，只好带回去，搿人带回去。